13号开始灌唱片，唱《再会芳存》，一曲就出名的老寿娥受南洋的聘请出国去演唱。当时过南洋是一个天真的小妹，现在已经长大变成活泼的少女了。目前在台北除了电影、电视、歌唱以外，在电台咧主持节目。人讲青春少女不良花，真是束缚的花蕊。青红灯，青红灯，闪烁的暗暝，手看着一脚花，那行来又行去。伊一个小姑娘对阮笑眯眯，无一定知阮今夜心内真空虚。为着这代心爱的人，予阮等无伊。想要送伊一蕊香味，已经是香味。音乐声，白人的暗暝，点火落轻声细细，到头又吃去。伊一对好情侣，当阮心酸悲。伊一面明明对阮情意长未甜，再三叫阮踮这等伊，甘要来袂记。想要送伊一蕊